主料：香菇150克，白菜50克，五花肉300克，面粉500克。辅料：油15克，盐10克，贝提心20克，葱20克，姜20克，十三香10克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绞好的肉馅先放入味极鲜、三香、葱姜末大油腌制30分钟。面粉加入酵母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发酵到两倍大的面团。把香菇切碎并剁碎，白菜放入肉馅中，放入盐搅拌。将面团揉成条状，切成要的大小，用擀面杖擀成中间厚两边薄的剂子。将菜放入剂子上，用大拇指和食指捏起面团旋转。将包子放在抹上油的篦子上，醒20分钟，冷水上锅，大火后小火15分钟，停火3分钟后出锅。烹饪技巧：一、可以在包子下面放上提前泡好煎好的玉米皮。二、如果包子太热，可以把手提前放在凉水盆里晾一下，拿出包子来再放进凉水里晾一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